以前吃小米，只会随便熬个粥，也不知道熬到什么程度。学中医后吃小米，一熬米油。老话说，米油胜过人参汤，米油越厚越养人。小米清洗干净，水开后加入小米，大火煮开后转小火熬30分钟，中途搅拌，防止粘锅。煮到小米粘稠，关火过筛，放凉后就是这种米油了。炒小米茶，这是古代养脾胃的方法。把小米倒进无水无油的锅里，小火不停翻炒，炒到焦香扑鼻，小米变成焦黄色，大功告成。拿它来泡水或煮粥，健脾养胃，是调养脾胃的好选择。小米姜丝茶，小米和生姜2:1，生姜切丝，不用削皮，一起倒入锅中，小火翻炒，炒到小米焦黄，生姜没有水分，每次2勺开水冲泡，健脾祛湿，一定要早晨喝。